痰助热，发风动气，发疮疥。同荞麦面食，令人失音；坐食，令人难刻画。服经戒药者，忌之。鲟鱼味甘性平，即鲟黄鱼，亦名尾鱼。多食动风气，发一切疮疥。久食令人心痛腰疼。同干食，发瘫痪。小儿食之，呈咳嗽及甲，能发诸药毒。服丹食人忌食，坐虽真，亦不宜人。鱼味甘性寒，有小毒。同牛肝食，患风噎涎。同野猪肉食，令吐泻。同炙肉食，身痈皆。同鹿肉食，令筋甲缩。赤目赤须无腮者，病有毒，勿食杀人。反经戒。